准课后测验。 教官公布检测项目，新制教招第3天进行各武器检测，60破炮组招员一个个上前。66度4分3，66度4分3，计时开始。每个动作精确执行，招员得在35秒内完成分化装订，包括设定方向、射角、瞄准标杆等步骤，才算合格炮手。至于另一边65K2步枪，同步复训枪支组合分解。取下弹夹。 教招第3天刚好碰上变天，而且一早就下大雨，所以今天所有的课程全部移到有遮蔽的地方。但是操课内容不间断，招员们8点开始准时操课，直到中午12点才能用餐。而为了让他们熟悉战场情况，国军特别提供军用口粮。 1人1包口粮，还附能量饮，确保招员操课时不会饿肚子。下午课程则进行战伤急救，而第4天开始将是重头戏，编制武器预习、实弹射击以及战斗教练技巧训练扎实，让这几天提供场所的公庙公主对我国后备战力赞不绝口。恁都在操作，这交到这意义足大的啦，对咱国家咧，真有真好的。 帮助了。新制教招上路，招员操课没在马虎，堪称史上最硬教招，不止加强我军御敌能力，更显现国军护国决心。3军黄大丰、陈凯洲，台湾报道。